我有一个很可爱的老婆，她特别勤快。自从嫁给我，她仿佛不知道辛苦，除了吃饭睡觉，她每天都在忙碌，每天都会把家里面打扫得干干净净，不论多脏多累，她从不会抱怨。我知道，这是她爱我的方式。能娶到这么勤快的一个老婆，真是我这辈子。老陈呢？你看你这电脑都用灰了，我帮你给洗了。不是我，媳妇儿你辛苦了。没事，我不辛苦啊。对了，还有你的相机，我也顺手帮你给洗了。我这2万多的相机啊！我去。咻咻咻咻咻，短。陈翔6:30。